在直播间跟人家聊天聊地，聊什么针线活，穿针什么引线，聊很忙，聊这种事你肯定不允许嘛，对不对？当然除非你觉得说嗯，我女朋友她这么有这么多粉丝还这么爱我，我心里真高兴，你要有这种想法那就也很好啊，也很正常。能就能吧。先点关注然后取关再点关注，无所屌味，就是陪伴是吧？所以你就不追我了。哎呀，只可远观，哎，不可亵玩啊。只剩七个了啊，长得还挺快啊，长得还挺快，六个了，人比车好看，人其实一直比车好看。但是如果但是我播那个法拉利的时候，人家就会说，车比人好看，车比人好看。他们不在乎天长地久，无所屌味，要的是个陪伴，是不是？就是陪伴。300万以上的车肯定包括法拉利啊，我们就是劳斯莱斯、宾利、法拉利、兰博基尼啊，都有啊。我们之前就是做超豪的，然后就是口罩的原因导致超豪不是有一阵儿有一年半的时间行情不是很好吗？我们才开始做这种家用乘用车，然后现在市场回暖了，那个是保留了的，超豪是保留了的，然后又开始就是300万以上车咱们是都做的啊。买车送销售吗？买这车你可不送，买劳斯莱斯的话看看你能不能看上我们店的其他销售吧。对，劳斯莱斯明天还会到一台古斯特，想换辆大量的车扛着，大量的车你就换 RX9 啊，我的哥哥，你就换 RX9 来给你看看 RX9。 送代金券吗？满500万减5块优惠券，找主播核销啊。劳斯莱斯满500万减5块钱优惠券，找我核销。来，有没有布加迪？布加迪没有，布加迪那车我跟你讲，布加迪那个车一年就卖不出几辆，然后你纯粹是压资金亏钱的啊，就正常商家都不会拿全新的布加迪过来卖，真的是不好卖啊，不好卖。第一次被人叫哥哥害羞是吗？哎呦哎呦，差点滑倒了。谢谢大啤酒，谢谢大啤酒啊。然后哎，到6500了，我有6500粉丝了，到了我得下播了呀。其他的没屌气质，你们看主播，看汽车主播，看擦边主播，还看气质，能擦就行了嘛，还看气质，你可真能挑。你这就是那种怎么说呢，我没想到好的形容词，等我想到了我明天来直播跟大家说。就你这还挑上了，还挑人家插电组有没有气质。嗯，特写是劳又出电动车了是吗？啊，好像是的，好像是的，好像是明年吧，2025年还是什么时候要出，我是看到新闻。正经人谁看车呀，6500必须海底细节，还有这种事儿，这我聊不上来呀，这还能踹。对呀，他们让我踹他。不让啊不让啊不让呀，被劝住了，被劝住了，被劝住了，擦不起来了，被劝住了，特不了了，兄弟，特不了了，这明天吧，好不好？这虽然没特写，今天也没让你们少看，好好惨一个手机，就是啊，我本来想把它丢在地上的，那肯定我的 KPI 到了，我就是想6500粉丝，我得下播呀，我这不6500了吗？我下播了，我明天跟你们见吧，好不好？明天也是3点钟吧，正常情况下，来最后一波点点关注哈，宝贝，最后点点关注。不整了不整了，要留点悬念，留点悬念，明天看我，不整了啊。怎么变胖了？不胖啊，挺瘦的。好啦，那今天的直播到这就跟大家说再见，要结束了哈，宝贝，感谢各位关注，最后一波点关注咯，主播明天3点再跟你们见，好不好？可以撕一下榜一好不好？来，拜拜。